大家好，这里是菜鸟音乐。不知道有多少网友像我一样被网上的这首《沙漠骆驼》洗脑了呢？有网友开玩笑说，每次开车听完这首歌都激情澎湃，我都敢开自行车去撞卡车了。同时网上也有一大批人开始翻唱这首歌曲。就连我最期待的面镜哥也翻唱了这首歌，果然只要是抖音走红的歌曲都摆脱不了面镜哥的魔掌啊。不过只有一小段，很多网友都哭着说要求完整版。好啦，闲话少说，让我们一起来听一下面镜哥的这首《面镜骆驼》吧。喜欢我们，记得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菜鸟音乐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